哎，姐，你过来。哎，邢志之，你是疯了吗？你来这干什么？谁让你来的？我有自己的办法。秦女士，你要没什么事儿，我很忙的。你忙什么呀？你不就是为了我来的吗？你干嘛呢？哎，腰又疼是不是？别碰我！别碰我！别碰我！我警告你啊，不要再为了我做这些没有用的事儿。什么叫没有用的事儿？没有用的事儿就是在我身上浪费时间。我不是之前跟你说，为我好。啊？秦女士，你这些自说自话的为我好，我跟你一样不需要。你多大了？你还要模仿人说话，有意思没意思啊？我27。什么27？我今年27，过完生日28。你多大了，跟我有什么关系吗？我今年27岁，就证明我已经成年很久了。我的时间浪费在哪儿，浪费在谁的身上，跟你也没关系。请。邢医生，还等什么呢？你心上人都走了，还不快去追？你的女神都着凉了，快点去献殷勤吧。怎么了，秦女士？真的吃醋了？我有什么吃醋的？我只是好意提醒你，找女朋友要慎重一点，别人家对你嘿嘿一笑，上头了。金小飞，我不喜欢他，我对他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只是因为我接了这份工作，而且你知道我喜欢的是谁？你那天晚上就已经够莫名其妙的了，你现在又干什么呢？秦小飞，你为什么这么着急把我从你身边赶走啊？你为什么总是把对你好的人推开呢？是因为害怕吗？我有什么好害怕的？听不懂你说什么。我觉得你应该是对我有感觉的。如果你对我没有感觉的话，那季薇薇缠着我的时候，你就不会生气。秦小飞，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不肯面对？反正我该说的、要说的话都说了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明天节目组休息1天，把明天的时间留给我好吗？凭什么呀？好啊，走吧。你疯了你！让人看到就完蛋了。如果你答应我，把明天时间留给我，我现在就放你走。哎，行，同意，明天时间都给你，可以了吧？说话算话。慢慢的往上，哎，就是这儿有点对，慢慢的往上，到一个极限的位置，对，
这是第一个动作，然后每天3到5次。然后第二个是双手，双手，比如说我是强在这个位置，然后往上慢慢的身体往前压。往前压。对。还真是，有没有拉扯感？腰没事吧？啊，我腰是没事，胆快吓破了。你走路怎么没声啊？慢慢的放下来，然后大概3到5次。我说你看什么呢？这么认真，感情看帅哥呢。小医生谁呀？不认识，还装。小姐都跟我说了，这是你专程从河西医院请的，以后要轮值驻组呢。他驻组？我看见他烦都烦死了。我先接个电话吧，不好意思。先忙。喂，邢医生，我这两天运动过度，肌肉酸疼的厉害，能帮我看一下吗？好啊。那上我车去看吧。走，上去吧。真帅死我！你以后有的烦了。邢医生，你真行。预备，3、2、1，开始！1、2、1，1、2、1，快点，后边的人都没吃饭吗？快一点！1、2、1，1、2、1，快，加油！加油，继续！快，加速！还有最后3圈，快点！快跑！头看着脚。哎，圈大一点，别挤我。1、2、1，跑整齐啊！第一组准备。往后退点，要退出3米，把手举高，到这里，胳膊撑开。对，好，再往退一点，胳膊抬高，手对准火点，拿好。喂。好，第2组准备。把手抬高，往后退，把腿岔开，往后退，手对准火点，回走。第1组准备，没事吧？好，停！这会儿要用力贴着地面跑，甩水管，动作要快，水管要旋紧，快点。快！把接口都检查好了啊！往后退，放好，手往前放，手放在后面。哪里不舒服？我哪儿都不舒服。
我手疼，医生。手疼？嗯。你现在去。这样吗？这样疼吗？有一点儿。是这样的。这样我感觉一下还好。不是，你具体是哪儿疼？就这一块儿，我也不知道。痛点子这里。医生，你的睫毛好长啊！你先告诉我，你到底是哪里疼？这个地方应该是这个附近啊。那个坏了吧？还行，来，慢点。腰还行吧？还行。来，谢谢你啊，邢医生，每天在你这儿我才能休息一下。那我先走了。慢走。拜拜。腰不舒服就进来，我给你针灸。慢点儿，干嘛呀？跟饭置气，跟饭过不去，干嘛吞饭自尽？好点吗？哎呀，你跟邢医生怎么样啊？还置气呢？我告诉你啊，生气归生气，别让别人趁虚而入了。我看这2天那靳维维没事就往邢医生那屋里跑。你觉得我会担心那个靳维维去他房间吗？我一提这个邢芷芷，我就气不打一处来。我本来还自作多情，以为他来剧组是因为担心我呢，没想到他专门来气我的。哎，你说邢芷芷看不出来我看这个靳维维不顺眼吗？他现在是存心给我添堵是吧？添堵还老看人家？我在现场可都看见了啊！只要他在，你这个眼睛就没离开过他。哼！哎，秦飞同学，我看你不是喜欢他，是很喜欢他。你的眼睛是真的不好使，我怎么可能喜欢他呢？行，你就别承认啊！等到什么时候靳维维跟他真凑对了，你就找地儿哭去吧。秦斐，你最近怎么都不理我？我后天就要坐飞机回舅舅家了，你到底还来不来看我啦？不是现场什么情况啊？
今天谢谢你啊，我先回去换衣服。是不是又疼了？我帮你看看。哎，不用，我不怕。邢医生哎，邢医生，你有的忙了，你的维维来了。人呢？我明明看见在这儿啊！哎，这……好了，快走，冷死了！邢医生，还等什么呢？你心上人都走了，还不快去追？你的女神都着凉了，快点去献殷勤吧。怎么了，秦女士？真的吃醋了？我有什么吃醋的？我只是好意提醒你，找女朋友要慎重一点，别人家对你嘿嘿一笑，上头了。金小飞，我不喜欢他，我对他一点感觉都没有，只是因为我接了这份工作。而且，你知道我喜欢的是谁？你那天晚上就已经够莫名其妙的了，你现在又干什么呢？秦小飞，你为什么这么着急把我从你身边赶走啊？你为什么总是把对你好的人推开呢？是因为害怕吗？我有什么好害怕的？听不懂你说什么。我觉得你应该是对我有感觉的。如果你对我没有感觉的话，那季薇薇缠着我的时候你就不会生气。秦小飞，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不肯面对？反正我该说的、要说的话都说了，就这样吧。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明天节目组休息一天，把明天的时间留给我好吗？凭什么呀？好啊，走吧。你疯了你！让人看到就完蛋了。如果你答应我，把明天时间留给我，我现在就放你走。哎，行，同意，明天时间都给你，可以了吧？说话算话。叫你陪我出来买东西，你倒好，跑儿童区打上4方来了。西西几点治疗结束4点。那时间还来得及，你先送我回剧组，这些东西你给西西吧。西西明天就走了，你不去送死他？我今天很忙。再装。我问过咖啡了，你今天一天都没事。这些东西你要是想拿给西西，你就自己去送呗。我跟他有什么好告别的？我跟他很熟吗？邢芝芝，我去不去告别是我的事儿，跟你有什么关系吗？我知道我长得好看，也不用一直盯着吧。走吧，我送你。这干什么呀？我都说了，我不要见西西了，送我回去。你既然把一天的时间都交给我了，怎么能半途走人呢？而且你跟西西关系这么好，你不送她，她会很伤心的。可我不喜欢告别。
是你自己走啊，还是我请你啊？不行不行，还是算了吧，我真的弄不了戏。如果你敢逃，我就大喊秦匪在这里。你威胁我是吧？哎呦我去！秦薇姐姐，你手都来了。你是明天走吗？要是想我的话，你干嘛一直都不来看我？哥哥要不要无所谓，妹妹也不要了吗？你们说什么呢？我们在说悄悄话呢。哥哥能不能出去一下？我行，那我出去外面等你们。秦薇姐姐，我很生气。你说好了陪我一起做复健，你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我疼死了，哭死了，喊破喉咙都没人陪我，我真的很生气，你知不知道？知道了。我舍不得你，虽然你的脾气臭俗气，但我们都知道真正的你不这样，所以以后别装了，那才是你演技最差的时候。行了，你还非要我哭啊？还有什么事别一个人扛，天塌下来就有个高的顶着。你还有我，有他，有什么烦心事一定要说出来，别憋在心里。秦飞姐姐，我爸爸以前总跟我说，不要害怕拿不到名次，就连上赛场比赛的勇气都没有了。还有你，是你告诉我遇到困难不能逃避，要勇敢面对。可结果呢？你光给我喂鸡汤，自己都做不到。秦飞姐姐，我现在已经不害怕了。你和邢哥哥为我做这么多，我会努力，一定能好起来。这颗勇敢的心留给你，记住哦，你一定要想我，我也会想你。我才不想你呢！你不想我，就不把我的小秘密告诉你了。哼，你能有什么秘密啊？我也不想听。行使使的也不想听。那就听听吧。你们聊什么呢？哎，车停路边就好。这一路上也不说话，你跟西西到底说什么呀？西西跟我说的秘密，是关于你的。哥哥为了你的旧伤，专门去跟一个老师傅学针灸，还偷偷拿自己练手，扎的胳膊上全是针眼儿。所以你别躲着他了，他是真的喜欢你。没事。你别再做这些没有意义的事儿了，也别对我这么好，我们两个之间没有结果。秦小飞，有的时候我真的挺迷茫的。我觉得明明我们之间有什么，但为什么每一次我往前进一步的时候，你又往后退呢？为什么呀？你总说我听不明白你说的话，那我说的话你听得明白吗？
孙小飞，我喜欢你，你能不能告诉我应该怎么做，你才能对我敞开心扉？西西也说喜欢我，她说以后每天都会给我发微信、打电话。我也很喜欢西西，所以看到什么好东西都想买给她。可是你知道吗？不出3个月，她跟我的联系就会越来越少，她会认识新的朋友，就像当初认识我一样。我在她的生活中会慢慢变得无足轻重，直到有一天，这种宝贵的联系也都变成了负担。怎么会这么想呢？不会的。难道不是吗？对于我而言，亲情、友情都是这样。爱情会有什么不同吗？邢之止，这个世界上没有什么事情是不会改变的，任何事情都对抗不了时间。时间就像是白开水，可以冲淡生活中的一切色彩，直至消失。任何事情就算再深刻，也都会忘记的。有一天你想起现在的行为，就知道多没有意义了。你就这么害怕失去吗？因为害怕失去，害怕未知的将来，所以连最开始都不要了，对吗？是啊，不可以吗？可以。而且我听到这些，我还挺开心的。至少我知道，你害怕失去我。邢之止，我们就非要走到那一步吗？就不能止步于此？至少这样我们还是朋友。孙小飞，你确定这是你内心真实的想法？你真的觉得我们可以止步不前，做一辈子朋友吗？忽而腾空，忽而降落，忽而之中视线的尽头，微光闪烁。对，这是我的真实想法。Into my dream, my love, stay with me, my love。多一次，多一秒，停驻在你眼中。好啊，我听你的，尊重你的选择。再说，本来我就要走了，临康县那边缺一个康复科指导，院长派我过去。明天我会和西西一起上飞机，顺路送她回家。节目组这边会有新的医生来轮值，记得按时做理疗。再见。邢医生，你怎么了？心情不好吗？没有，我挺好的。撒谎可不好啊，这还是你教我的呢。是上次电话里那个人吗？上次他就挺凶的，是不是又凶你了？可能是我想的太简单了吧。你上次不是还说想拥有一盒不同口味的巧克力吗？你就当这次尝到了一块小辣椒口味的呗。也对啊。谢谢啊。
我好多了。那等我出差回来之后再来看你，好吗？走吧。拜拜。拜拜。再见。慢点啊！教练接我一下吧。啊，好。谢谢教练。好，西西，来，现在尝试抬起你的右腿，慢慢的啊。来，很好，抬高一点，对，抬高一点，对，现在脚后跟儿踩地。好，踩实，然后左腿跟上，重心往前，重心往前，把右腿踩实，很好，坚持一下，对，对，好，坚持啊，坚持，很好，那我先来。如果我坚持明天要出院呢，你会强留我吗？作为秦女士留院康复期间的主治医生，我很明确地告诉你，以你现在的身体状况，明天不适合出院。我自己的身体我自己有数，不用你吓我。我吓唬你？别乱动。清肺是吧？哎呀，不是说等会儿去找你的吗？你男朋友这点基本素养还是有的。好啦。哎呀，你怎么好像瘦了啊？好像还有点黑了。你是不是最近给你姐忙坏了啊？我还行，就是我姐真的太拼了，我就是跟着晒太阳。哎，对了，邢医生和西西怎么样了？说咖啡同学，你能不能不要时时刻刻忘不了你姐啊？又想跟我打进情之纸了是不是？哎呀，我就是顺嘴一问嘛。她最近估计挺忙的，也没给我发微信。哎，不说他们了，晚上我来接你，咱俩去吃好吃的。太好了，走。今天的比赛将是我们最后一个挑战项目。本次的项目我们共设置了5个插旗点，4人一组，组内率先占领2个插旗点的人出现，并获得积分。挑战结束之后，节目组会结算大家的积分，评选出优胜者，明白了吗？明白。发装备。我昨天看你腰一直不舒服，没事吧？不行就说话啊。放心吧，带伤归带伤，肯定会注意的。谢谢。好，各部门准备。3、2、1，打板。维维，我那边。
那往这儿，那边。5号机抓拍擒匪。立组注意，降小姐已经完成了基本的流程。金娜正在赶往最后的喷发点。对不起了，宝贝儿。我拿你反，放开我的手！你干什么你？啊！我都要插上了！对不起、怎么有这样的人啊？他耍赖，看到没有？我不玩了，你饶起我！比赛吗？对不起，我手都蹭破皮了。没事吧？我不想理你。薇薇，观众会看到你的努力。起来吗？比赛还没结束呢。真的？真的。走。没事吧，秦老师？没事。
什么情况啊？说话呀！金娜，金娜，我的腿，小心！腿割坏了，还有别的地方吗？等我一下啊！你怎么样？别录了，快去叫医疗队。哦。照顾一下他。医疗队，赶紧过来。这怎么办？等一下，叫了医疗队了。秦飞，谢谢你。谢谢的话就不必了，就算是阿猫阿狗，我也会管的。再说了，我很善良的，绝对不会见死不救，更不会过河拆桥。对不起。你对不起我的事那么多，你说的是哪一件？金娜老师，您还能坚持吗？你要是坚持不了的话，就跟医务人员一起离开。本场比赛视为放弃。我还想坚持。你确定？别逞强。确定。站起来感受一下吧。来，我扶你起来。怎么样？啊？可以。小心点。你也小心。来，来，大家集合，我们拍杀青照。好，快！大家准备好了，往前看。3、2、1，救援到作战，杀青大吉。好 ，OK。感谢所有老师和所有工作人员的辛苦付出。我们制片组给大家准备了简单的杀青宴，祝大家玩得尽兴。好。哎呀，终于杀青了！我看把我们家打以后折腾成什么样了，都瘦了。回头好好给你补一补。嗯。干嘛？刘教官，听说你照顾我们家小小不少，我代表我们家小小，谢谢你了。你干嘛呢？你是我的人，这些天刘教官操了不少心，于情于理也应该向刘教官表示感谢，你说对吧，刘教官？没关系，职责所在，我的工作就是帮助每一位队员。我们家小小怎么能和别人一样呢？这样吧，下个礼拜我们有一个小聚会，刘教官也一起来吧。那个时候再好好表示感谢。不好意思，下个礼拜我一周都很忙，先走了。你发什么疯？我还能发什么疯？我就是咽不下这口气。你瞅他那样，看着就来气。你俩就得把话说清楚，要么分开，要么复合。我看不了你委屈的样子。我不委屈，不用你管。小小，过来一起拍照。还不用我管，你看那个男的，
小白医生，谢谢你啊！你帮我按完之后，我确实舒服多了。你在看什么？没什么，今天医院人不多哈。他还没来呢。你说谁？你们俩吵架了？我跟他没吵架，没有的事儿。我又没说你跟谁吵架。他呢，专门给你设计了个新的方案，已经发过来了，是你现在不做手术的情况下最佳的方案。他还让我嘱咐你，你的腰现在不能做剧烈的运动，一定要好好休养。好。虽然我不知道你们为什么吵架，但是我真的没见过他对谁这么上心的。我这腰老毛病了，好不利索，但这份人情我可记着呢，有机会一定会还你的。你别来劲啊！我都说了不算帮忙，老提。再说这话我走了，回家了。哎呀，我的大影后，你怎么对我这么好呀？一回回的帮我又不图回报，为什么？因为你长得好看啊！我一见钟情，陷在里面拔不出来了，不行啊！哎，我这几天住院，我就在想，我秦斐何德何能有你这个大影后、大神仙下凡加持？后来我想明白了，这大神仙下凡应该跟我在临康县救的某个人有关系吧？说吧，这位看在眼里拔不出来的是他吧？继续，还看出什么了？我还想明白了个事儿，你上综艺和帮我应该都是为了他，暗恋不像，地下恋也不像，所以应该是前任。你别这么看着我，害怕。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你住院几天？3天。要是让你闲上1个礼拜，我跟他那点老底儿，是不是都得让你琢磨出来？你还真实诚，不藏了。哎，秦斐，我先给你道个歉啊。一开始接近你，我确实有点动机不纯，但是后来真的不是，我是真的特别喜欢你的性格，我也是真心实意的想要跟你交往。这个我信。我秦斐在魅力这一块，除了你，确实没输过谁。自恋。行了，你快说说吧，到底怎么回事？这分手5年，哎呀，都陈芝麻烂谷子，说出来也不好听。都分手5年了，你还没走出来啊？可能因为我是被分手的那个吧。我没听错吧？你大影后被甩了？你没听错，确实是我被他给甩了。你怎么来了？你看，最佳女主角厉不厉害？恭喜！哎，你这次休几天呀？我要不让助理把我的行程都安排开。我们去三亚，我想去那儿庆祝那个有个新开的亚特兰蒂斯。我等一会儿走。怎么了？啊，是因为程序的绯闻是不是？那都是他们乱写的，你还真信啊？其实我想跟你说，我们分手吧。一开始我以为他是因为我跟程序的绯闻，想等他冷静2天再说。可后来等我再去找他吧，发现他把我所有的联系方式全删了。然后我就去他单位，他领导说他转业了，联系不上。这个人就人间蒸发了。其实你这个事儿也不复杂，还爱吗？爱，但也恨。那更简单了。我告诉你，你就去找他复合。无所谓。其实所有的事儿都没有你开心重要。
爱和恨总会有一个结果的，大不了他不就是跟你分手吗？他又不是没跟你分手过。那你说我一套一套的，你呢？喜欢就去谈，那你去啊。我跟你不一样，我的爱情都谈不长。我知道你这叫什么，这叫回避型依恋人格，就越是喜欢越是回避。这样，我也豁出去了，陪你，我去追刘衍泽，你搞定你这个行之止，咱俩就赌谁先拿下，行不行？哎呀，不行，我没有脸去见他，我前2天跟他说话特别狠。哎，那你俩现在不明不白当朋友，你就有脸了。我告诉你，你们2个不可能做朋友，咱俩也别纠结了。哎，我都豁出去了，你是秦匪，你怕什么？对，我觉得你说的对，我不应该在还没开始的时候就喊结束，这对我们2个人都不公平。在我秦匪的人生里，也应该勇敢一次。那我们2个人就为了我们的爱情，努力吧，一起拿下！我没骗你吧？我是不是走得稳多了？但是好像我感觉还是，再走一圈我看看，你往那个后面走，就是你右后方那个地方。姐，你都溜了我5、6圈了，小建行哥哥，你干嘛不自己给他打电话呀？哦，他把你拉黑了，打不了。他敢？哎，哥哥从来了就一直没有提到过你，你那么关心他干嘛？哦，你想他啦？你别胡说八道啊！星哥哥，秦薇姐姐说她想你啦。西西，来给我。西西，复健的时候别跟这么无聊的人聊天分事，继续啊。邢芝芝，你真够有意思的，是你无聊还是你幼稚？姐，出师不利呀。打一个电话用我几分钟时间？我出什么师啊？我师还没出呢。小北北，你又干嘛？自己在草丛里吃草呢。真幽默啊！电话打的时间挺长呀，怎么着动凡心了？你怎么操心的事儿那么多呢？这个月行程弄明白了吗？就在这晃晃晃晃晃。看来确实是动凡心了。刘先生，抱歉，今天包场了，您的生日蛋糕马上给您打包好送过来，给您带来不便还请您谅解。哦，好。欢迎光临，陈总来了。对，里边请。对，我说小小啊，生日这么重要的事儿，干嘛每年都要选这个地方啊？没排面。你怎么每年都这么啰嗦？我求你来了。不是我说你吗？你干嘛老干一头热的事儿啊？刘衍泽这破事我就不提了，现在又冒出来个秦匪。秦匪又怎么的了？不是我俩以前的缘，是你干嘛非让他演你心系的女2号啊？这不现实啊，人家偏方也不会同意的。别人谈不同意，但陈总不一样，你试试呗。我真的觉得他特别适合这个角色，而且能胜任，我保证。光你保证有什么用？你试试吧，你先聊一下。刘教官，哎，刘教官也来这儿吃饭。
一个人。我刚刚在附近约了朋友。刘先生，您的蛋糕还没拿呢。谢谢。不会我就是你的那个朋友吧？